想来是真的奇怪，为什么蓝忘机的信箱这么好闻呢？魏无羡的孩子已经3个月了，已经成型了，虽然好小一只，但是确实是成型了，已经是个小生命了。他不忍心啊，真的不忍心，毕竟是自己身上的一块肉。魏无羡又迷迷糊糊地睡了一会，醒来之后正好碰见温情，温情手里端着一碗安胎药，看见魏无羡醒了，便把药递了过去，道：“这是安胎药，你先喝了，你胎相不是很稳。”魏无羡看了那一碗黑乎乎的药，好看的眉头轻轻地皱了皱，然后丝毫没有犹豫地把那碗药喝了下去。这药是真的苦啊！魏无羡现在感觉自己的舌根都是苦涩的。忽然这个时候自己的面前出现了一个蜜饯，魏无羡抬起头一看，发现温情的手里面居然有一袋蜜饯。在魏无羡疑惑的表情下，温情才开口解释道：“韩光君给我的，他说你不喜欢喝药，就是因为药苦，然后就给了我一袋这个。他确实是不喜欢喝药，之前射日之争的时候也是受伤了，喝药的时候就是死活不喝，不是嫌这个药烫，就是嫌这个药苦，就是不喝药，让他老老实实的喝个药，简直是比上天还难。”蓝忘机自从知道之后，不管是在哪里，只要魏无羡情绪不对，或者是不想喝药的时候，蓝忘机总会变戏法似的从自己的胸口里面掏出一个蜜饯，然后递给魏无羡。魏无羡看着温情手里那个蜜饯，伸出手拿过来放进了嘴里面，不知为何，忽然感觉这个蜜饯甜得过分，都要把他的心给甜化了。温情看了看魏无羡的肚子，停了一会才问道：“你这个孩子生啊，还是不生啊？”魏无羡沉默了。温情也知道魏无羡有多纠结，但是这个事情就得去面对，孩子月份大了的话就只能生了，趁着现在还小，能断就断了。魏无羡沉默了一会，然后抬起头，语气坚定地说道：“我要这个孩子，我生。”温情倒是也没有反对，只是说道：“你可想好了？”魏无羡点了点头，道：“想好了，只要我把这个孩子生下来，哪怕拼尽我性命，我也要护他周全，让他平平安安的长大。”温情点了点头，应了一声：“好。”魏无羡眼睛瞟了一下门外，并没有发现那一抹熟悉的白色身影，心里难免有些失落，问道：“韩光君走了吗？”温情点了点头，道：“在你睡着之后就走了。”魏无羡哦了一声，倒也没说什么，就这样，魏无羡就开始了自己的养胎。本来的他在乱葬岗又跳又窜的，也没人管，但是现在不行了，只要魏无羡敢做一点的危险动作，温情就会说他。再加上魏无羡他的前缘没有在自己的身边，没有前缘的信箱安抚，魏无羡这个孕期过得确实是不太舒服。现在肚子里揣了个崽子，搞得魏无羡蹦不能蹦，跳不能跳上，房顶不能上房顶，上树不能上树，可真的是无聊透了。渐渐的，魏无羡的月份大了，小腹有着明显的隆起，魏无羡就换上了宽松的衣服。他瘦，再加上不怎么显怀，穿上宽松的衣服，倒也看不出来这是个怀孕的坤泽。温情也怕魏无羡在这乱葬岗闷坏了，这天就允许他出门走一走。结果谁知道魏无羡还没有走出乱葬岗，就在半山腰看见了那一抹俊雅的身影，白衣墨额，身后背着一把琴，腰间别着一把剑，不是大名鼎鼎的韩光君是谁？魏无羡看见蓝忘机面上一喜，脆生生地喊了一句：“韩光君，蓝湛。”蓝忘机看着魏无羡明显停了一下，然后朝着他走了过来。魏无羡也走过去，他都好几个月没有见蓝忘机了，3个月了吧？他肚子里的孩子都6个月了，上次见面还是3个月。孕期的坤泽是真的特别需要前缘的信箱，可是蓝忘机不在，魏无羡没有办法，就只能每天晚上抱着蓝忘机那件白色的衣袍入睡，倒是也勉强撑过了3个月，但是过得真的不怎么舒服。魏无羡虽然很想见蓝忘机，但是他怕蓝忘机看出他肚子有异常，便在他10步以外就停住了，说道：“蓝湛，你就在那里，别动了。”蓝忘机当真是停在原地就不动了，只是静静地看着魏无羡。魏无羡道：“我最近身体不太舒服，就先不接待韩光君了，等我身体好些，带你去夷陵玩啊。”蓝忘机问道：“有无大碍？”他还是关心魏婴的身体。魏无羡摆了摆手，道：“并无大碍，韩光君无需挂心。”韩光君点了点头，似是回应了魏无羡。
蓝忘机那一件白色衣袍上面的信箱已经淡了，估计过段时间就会消失不见了。那个时候魏无羡就不知道该怎么撑过去，于是犹豫片刻，还是朝蓝忘机开了口：“蓝湛，你能不能留给我一样东西啊？”蓝忘机明显没有想到魏无羡会提这个要求，淡声问道：“什么？”魏无羡比划了一下，道：“什么都可以，就是有你身上的味道就行。毕竟你知道的，我们两个那个啥过，我对你的信箱还是挺依赖的。”蓝忘机自然清楚魏无羡说的是什么，但除了耳根处悄悄的红之外，脸上确实没有任何异样之处。魏无羡又说了一句：“什么东西都可以，只要有你信箱的味道就行。”蓝忘机停了一会儿，好像是下定决心一般，伸出手把自己的墨额从头上解了下来，郑重地递给了魏无羡。魏无羡一看是蓝忘机头上的那个墨额，道：“行，这个也可以，那我就谢谢韩光君了。”蓝忘机语气不变：“不必。”魏无羡点了点头。就在魏无羡准备转身离去的时候，蓝忘机喊住了：“魏婴。”魏无羡有些疑惑地转过头，轻轻地挑了一下眉，然后双眼含笑地看着蓝忘机。蓝忘机道：“云梦江氏的江姑娘要成亲了，和金公子。”魏无羡一愣，嘴角的笑容消失了一瞬间，然后勉强地撑起了一个笑容，说道：“是吗？我师姐要和那个金孔雀成亲了呀。”蓝忘机点了点头。魏无羡手里攥着蓝忘机的那一个墨额，轻轻地吸了一口气道：“到时候你会去吧？你如果见到我师姐了，你就替我跟我师姐说一声对不起，就没再说一声恭喜。我就不去了。”他也想去参加师姐的婚礼，但是他好像现在没有资格了。蓝忘机答应了。好。魏无羡对着蓝忘机笑了一下，说道：“那我回去啦。”蓝忘机也没有刻意挽留魏无羡，只是了一声。魏无羡看着蓝忘机清俊的脸，随后轻轻地笑了，说：“蓝湛，以后别来找我了，这乱葬岗的阴气重得很。”蓝忘机那双浅色的眼睛里闪过一道光，然后动了动唇，哑着声音又应了一声：“好。”魏无羡攥着蓝忘机的墨额，又说了句：“以后也别见面了。”这一次他没有听蓝忘机的回答，转身离去，身后散落的头发随着魏无羡的动作一飘一飘的。魏无羡手里死死地攥了那一个墨额，就当是给自己留一个最后的纪念吧。蓝忘机就那样看着清瘦魏无羡的背影渐渐地消失不见，半晌才说了一句：“不好。”